恭喜 Selena 当妈啦！之前她和 Ella 惊喜站台 Hebe 的演唱会，说自己随时都要生了，就有好多人开始期待小腰果的诞生，这不就来了吗？7日 Selena 在社群晒出和小腰果的第一张合照，她先是谢谢腰果让她如愿的为优雅生产，不过她也透露宝宝一开始有肺积水的情况，真的把她吓坏，索性住了几天保温箱，终于拿掉身上的管子。他还晒出一家三口的手手合照，写下看着你的小手轻轻比着 OK， 好像针孔与淤青是你勇敢的战绩。另外一张他和小徐牵起腰果的合照，也像是圈起无限大的爱。他直呼生命真的很奇妙，就像爸爸刚刚被你喷了一身尿，我们却相视而笑，说只要你健康什么都好。最后 Selena 也向小腰果喊话，就让我们一起谱写充满爱与勇气的故事吧。好消息曝光后，留言区瞬间涌入巨多恭喜，辛苦妈妈，也欢迎小腰果来到这个美丽新世界啦。